你是毋是有代志要甲我讲？你大摆若是有代志要甲我讲，就是这种表情。我爱你好好给我一个解释。你是安怎要介入林家经营权的斗争？是安怎？你甲摸到得失林家的风险，只是为着要停车风节，你唔知为倒位走出来的无名小卒，恁两个到底什么关系？我甲蒋宏杰无啥物特别的关系，只是之前有甲伊斗相共过，处理一寡司法上的问题。即个我会出现伫世界集团的董事会面顶，嘛是受到背后金主的拜托。以后我出面，针对改选董事长的代志出一寡意见尔。你会当先甲我参详啊？你唔是唔知影，世界集团承包咱永兴业婚姻工程，你做这个动作，若是去停台了工程的进行，你敢知影响偌大？我当然嘛知影，也毋过这个影响是伫，会当讲是完全无影响。你真清楚我的个性，我敢是迄种做代志无想头想尾的人。我早伫咧答应金主，要替伊出面，我嘛连你的立场嘛想入去啊。即摆林家已经失势啊，暂时失去世界集团的主导权。咱永信医院即摆要合作的对象是新的经营团队，你应该感觉真欢喜啊，因为我已经早一步替你徛着边啊。不过咱当初选择甲世界集团合作，是因为延期对无？所以你惊得失林家，毋那是为了永信医院，其实上大的原因是因为你惊林家追究延期上界5家姊妹的行径。到底是咧惊啥？延期的精神鉴定还毋是假的啊？就算讲林家要追究，伊嘛无法度啊，敢毋是？我只是认为，你会当事先甲我报告，莫家己大主大意，莫遮尔匆忙嘛。我会安尼做，迄是因为我有100%的信心，伫咧无造成你任何损害的状况之下，替你家己强徛稳。你看，即摆永信医院婚姻的工程，都无因为恁家失势煞来停工，这敢毋是我的功劳？也毋过我自己嘛到即摆，你敢有甲我懊恼过？我到底是为什么人要无闲？为什么人咧辛苦啊？安娜，你会当甲你的拍算提早甲我讲个清楚，我都袂怀疑你啊。迄是因为你袂记啊，我罗安娜毋是一个普通的查某人。自从伊大陆回来，你就甲我当作花干仔囥伫咧厝，啊，我好好甲妍希培养感情。虽然讲踮伫你的身躯边照顾你、陪伴你，替你牵甲妍希是你的愿望，也毋过你敢无感觉伤过大材小用啊？安娜，我当然认定你的工作能力，也毋过即马毋是你出头的时机。什么叫做毋是我出头的时机啊？这几年，你做病院的白手套，专权处理就是 VIP 病患的案件。成功替永信医院累积了正商甲有道的人脉，这个功劳是毋庸置疑啦。只是最近调查局有传出消息，有人准备要查咱永信医院的内幕。我是惊弊端来泄露，当时为着要自保啊，可能会牺牲你，把所有的责任拢撒给你，所以我才会占据你休权，撇风头。我是为着你好，我无爱你，还未展露锋芒，就希望当作炮灰。这种是你想的尔。我做代志真细腻，从来毋捌甲你惹什么麻烦。我若是真正对你有什么用意，我早就通摕病院的代志来做文章，甲你拖落水啊！也毋过我敢有安尼做，我无嘛。也毋过你咧，你为了妍希的代志，臭臭咧提防我，甲我当作贼仔共款，甲什么物件拢害妍希，我哪有什么空间会当发挥啊？安娜，我无甲你当作贼仔伫咧提防，
那呢？你敢有把我当做家己人？我当然有啊。那你证明给我看啊！看我乱啊，到底是你的心肝内，还是你的喙内？你开电脑是要创啥？我若无甲你藏伫心肝内，我何必用你的生日当作我电脑登录的密码？其实我早就认定你，是当陪我行人生最后一刻的路。伫我的心内，你甲妍希同款重要，拢是我上爱的人。我每一摆拍开电脑的时阵，都会想到上天，伫你出世这天，送我一份真美好的礼物。我永远拢会抱着感恩的心。安尼，敢无就证明你伫我心肝内分量？你是安怎阁唔相信我？原来王当书是用这种恶心的甜言蜜语在拍七啦，听到我鸡母皮拉甲开涂骹。对吧？王当书，歹势，无过了着领吧？啥物代志？是吴嘉文小姐写一寡感谢卡，要予医生甲护理师啊，感谢大家照顾因爸爸。啊，内底嘛有要互王当书的感谢卡，所以送过来互你啊。这个吴嘉文，可能是正要做表面功夫。吴兆元爸爸差不多也要出院啊。伊若是知影妍希住伫咧五甲，以因爸爸做警察的直觉，一定伫咧妍希还未驾驶吴兆文进前，就看破妍希的骹手啊。安尼妍希敢毋是真危险？罗小姐，这点你就别烦恼啊。拄则我去巡房的时阵，有拄到吴嘉文啊，伊阁特别交代我，千万唔通伫爸爸面头前哦，讲到王经理住伫王家的代志啊。所以看起来，伊嘛打算要稳满伊爸爸。吴兆文安尼甲你讲，恁两个交情真好是？是无啦，可能伊知影我是核心人物吧。你讲啥？你是核心人物哦？我看你是个核战型人物吧？你若无好好管好你的嘴吼，阮早晚起来创空，起来这个不定时炸弹炸到乱搞搞啊！罗小姐，我无遮尔讲好无？我甲吴兆文拍好关系，嘛是为了替王经理掩护，这叫知己知彼，百战百胜。你打算讲吴嘉文会完全信任你哦？吴嘉文毋是一个简单的查某人，伊的心机真重，伊一定想办法试探你。你放心啦，我这个人这尔值得信任，对不？那无我以后尽量有气无嘴好啊。啊，那果然无唔对，吴嘉文可能开始怀疑你啊。我看我要来找妍希一抓，顺便关心妍希最近的状况。当时要去，我来摆假。是想讲要互你去啊？你可真正以为你家己是核心人物啊？你通知张正浩，叫伊甲明仔载门店促销，跟我去五甲一抓。是。蔡崇仁这个人，虽然讲会当利用，也毋过伊的嘴真正无得信任。我感觉咱嘛是爱对伊有所保留较好。我知影啦，迄拢无重要。即摆我上要紧的是你的心情。哎，你知影讲，你伫我心肝内的分量啊？那安尼，
你到时要我伫卡手？等我甲要互你的舞台起好，你就准备上台做我王世昌的最佳女主角。是你跟你讲的哦。我讲会到，做会到。一项，是我啦。入来。你在创啥？我咧算延禧的药啊。王经理的药啊，拢是周医师开好互伊食的，这有啥物奇怪的所在？护理师走来我讲，周医师开互延禧食的药啊，伊拢无食，伊拢等你夹啊。所以我即马是咧好奇，延禧是伫咧啥物精神状况，才会做出这款代志。所以我甲药摕倒来检查，我到底是检倒一项。哦，原来王经理会产生严重幻觉，还有周医师诊断为多重药物诱发的急性谵妄，就是食到这副作用真强的药啊！哦，哎呀，王经理若是头壳清楚，根本无可能把这药啊吞落去。这是治疗一部分，而且毋是每一个人拢会有急性谵妄这种症头的。我即马就是因为知影延禧的身体对这个药的副作用有真强的反应，所以我才会叫朱医师继续开这个药互延禧食。哦，你真正有够领会，竟然安尼对待家己的牵手哦。延禧即马的行为甲想法，咱拢已经无法度控制啊。即马唯一会当确定的是，已经开始准备。要甲想要对付伊的人，一个一个拢甲扶起来。我即马敢若知影，伊目前的目标应该是吴家文。也毋过当时，换做是我，还是你，还是罗安娜，你敢有法度来封闭？所以，我若是无够领会，咱两个离死去，就愈来愈近啊。嘛是啦吼，啊是讲王经理已经知影这药啊有真强的副作用啊，伊嘛无可能乖乖甲药啊食落去啊。这你免烦恼啦，我得给有拍算，我一定要先下手为强。啊，即马可能剩罗安娜一个人老神在在啊，有王当初做伊的靠山，王经理应该无在条顶当伊啊吼。王世昌这老狐狸哦，伊根本就无相信罗安娜啦。啊？伊无相信罗安娜？啊，是安怎甲伊讲遐尼济甜言蜜语啊？我拄则去王当初迄边啊唱感谢卡，我就听到伊咧按来罗安娜，讲遐个情话，我听甲一直甲恁顺啊，有够恶心的，我实在是受无呢。王当初拢几岁的人啊？啊，一点仔拢无稳重。到底是讲啥？伊讲，伊爱罗安娜，甲爱王经理同款者。吼，我讲，每一届伊拍开电脑的时阵，就会收到罗安娜出世迄天，是上天送予伊一份大礼。伊讲伊一拍开电脑，就想起罗安娜的生日。哎呦，规天吼，我听一个老人伫遐你侬我侬哦，我感觉毋是真好啦。你找我到底什么代志？哎呦，够开讲，袂去讲重点啦。是王当初叫我来找你啦。你讲哦，伊惊有家文会起怀疑，叫你明仔载排除万难，甲伊去五甲一抓。话我已经转达予你啊，要去唔去，你家己甲王当初敲。我先出去啊，啊，来。是安那王世昌会讲，伊一拍开电脑就想到罗安娜的生日，
敢讲？老狐狸的电脑密码是1010。过去的，想想对对，你在哪里？